我想用这首歌曲来送给我们亲爱的 Coco 灵魂。一千年经过我是爱，一瞬间真的真一切，真的一切。后期各地歌迷齐聚追思，黑眼豆豆、林俊杰献唱。我觉得你们在等待你的偶像更辛苦了。他们如果没有时间跟陪你们呢，不要怪他们，真的不要怪他们。天后李玟五号在香港辞世，今天是她的头七。先前传出李玟的家人将在台湾举办头七法会，对此二姐李斯林澄清，仪式只是简单在家办理。虽然自己的师父确实在台中，但是法会都不是由她安排，而是粉丝自发性举办的。上一路是有粉丝分享各地追思活动，举凡李玟逝世的香港玛丽医院，以及她拍过 MV 的酒吧，都有粉丝在现场放置海报、鲜花以及卡片。九号出席腾讯音乐娱乐盛典时，也在舞台上特别献歌。我想用这首歌曲来送给我们亲爱的 Coco 灵魂，谢谢他的温柔，也谢谢他用音乐来给我们每一位这么多的感动。Destination and your journey, whatever was hurting you.
your spirit is free. We love you, Coco Lee, and all the people out there suffering anxiety, panics, depression. You're not alone. We love you. If you love, if you want to love, let me hear you, say love. 在李玟逝世后，台湾数位音乐平台排行榜出现多首她生前的经典歌曲，冲上百大榜单。倒数开始，滴答滴滴答滴。